OK， 我们这边发动替代白龙，直接同步召唤青眼睛玲珑。好，要一回杀喽！要一回杀了，来发动太古白石效果，直接哑白龙再上手，出了吧，青眼哑白龙！太帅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庆，今天要来介绍我们青眼白龙的牌组啦。那今天介绍青眼白龙是属于比较平民的组法哦。因为以往青眼白龙都要放一个三张调和的宝闸嘛，那调和的宝闸可以把手上的白石直接丢掉，然后再抽两张来绿牌哦。不过调和的宝闸因为它是 BF 的那一包，黑羽的那一包，所以基本上你如果没有玩 BF， 应该是不会抽那一包哦。那如果需要调和宝闸，那白龙就会变得非常的贵哦，所以基本上许多玩家也不太会放调和的宝闸，除非你就是比较有钱哦，你是氪长有在氪金的话，或是老玩家比较有可能会有三张调和宝闸哦。那我们这一套没有放哦，取而代之的是远古规则哦。那其实最近远古规则也蛮多人放的，你们平常在爬电梯可能没遇到，但是在一些比赛啊，开始渐渐的比较多人放远古规则哦。那这张卡我研究之后发现其实还真不错哦，因为远古规则呢算是取代宇宙智者哦。那宇宙智者优点是攻击可以到3100，但其实因为我们现在有战车啊，还有光耀大天使麦克尔，就一大堆啊，还有后台你们都可以把怪解掉，所以3100好像就还好哦，好像就还好。而且宇宙智者出来七星也比较难同步哦，因为我们没有放八星同步哦。那加上宇宙智者，如果你手上有白玲珑，那你就是把白玲珑丢到墓地，然后跳宇宙智者出来，什么事也没办法做。而且宇宙智者要搭控制器比较强，因为我们可以把对方怪兽抓过来，然后再用宇宙智者释放。但是我们现在的主法呢就没有要放宇宙智者，那就改放远古规则，因为如果手上有白玲珑，我们直接放远古规则就可以特招白玲珑啊，就可以除外对方的后台哦。然后呢这一套因为也放了三张青眼白龙加一张白玲珑，很有可能起手拿到，那如果卡手的话怎么办，由远古规则就可以直接来特招哦，就比较不怕卡手的问题哦。那白龙的标配就是一定要有三张闲事跟三张白石哦。那其他后台呢，说真的这是目前比较流行的后台。那神智社里甚至可以放成天谴也 OK 哦。那但是我觉得神智社里还是比较稍微再好一点，因为神智社里还可以无效陷阱卡还有魔法卡的效果，所以我还是偏向放神智社里。那因果切断是小包嘛，然后闪电爆裂也是小包，所以说真的蛮便宜的，建议大家这些泛用卡一定要去抽一抽哦。那牌组差不多介绍到这边，我们就直接来试战看一下到底强不强吧， Go。 OK， 来到我们第一场遇到利希德。好，那这一场先攻其实还不错，带两张直接结束吧，因为我们白石等一下拿来丢。那手上控制器我觉得留着好了，如果魔法卡的话一样可以无效。好，感觉是蛮多陷阱的。好，一张钢轨，那钢轨的效果可以再从手牌再跳，那我觉得这边直接给他无效好了。来，神之射离，由太古白石。哦，因为如果再挑一只钢轨的话应该会蛮难打的。好，那虽然他这边会再检索，不过我觉得蛮有机会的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跳白玲珑。
好，王家长眠谷玩得不错。王家长眠谷的话，我们墓地发动应该可以吧？白石我不太，有点不太确定能不能发哦。哦，可以发，可以发。那就 OK 哦。OK， 那我们还是先把后台给弄掉吧。自由解放哦，好猛哦！居然是自由解放。好，又一张太古的白石。那这边没有办法回杀哦，所以我想一下，要不要来同步哦？那其实应该也没关系哦，直接来战斗吧。哦，这个闪电爆裂等一下再继续丢。好，战斗。OK， 结束回合。好，感觉还行哦。那这个长眠谷虽然说我们没办法从墓地把牌抓回来，但是这个白石的效果好像不太影响，因为它是墓地发动，然后从牌组跳，好像就还好。感觉就还 OK 哦。好，那我们这边闪电爆裂，那这里还是把后台给弄掉好了。好，无底线坑，那我们这边再发动白石效果，特招们青眼白龙，来吧，青眼白龙，呼呼，直接吊打这个钢鬼哦。Bam， 漂亮！好，轮到我的回合，斗龙来，我们这边直接发动替代白龙，好，变成钻卡的亚白龙，然后把对方的怪兽给炸掉。OK， 眼镜蛇，那再抓一张。那手上如果没有粒子，应该就赢了。好，直接攻击。OK， 轻轻松松就赢了我们的第一场哦。白龙其实也蛮不怕后台的，因为有白鳞龙啊，然后还有闪电爆裂这些解后台卡片非常不错。好，我们来打下一场吗 ？OK， 来到我们第二场，那这场是后宫哦。后宫的话，白龙好像就比较弱一点了。白龙应该先攻比较强哦，因为有非常多的后台哦。但是电子龙先攻是蛮可怕的啊，因为它有脑溢出，然后，哇，那这一场可能不太好打哦。如果他有脑溢出，然后又有那个融合的话，有那张速攻魔法卡来融合的话，就很麻烦。这一场我觉得大概我们胜率大概20-30%，因为这些后台等一下盖完就被炸了。如果他真的可以用负荷融合叫出来，我们的后台就要被炸光了。哇，三张哎，哇，三张哎，哇，这场真的是会很难打哦。好，盖三张结束。哦，这边融合的话，后台清光，应该会清两张啦。清两张的话，我就残念了。但是目前看来应该还好。那这边不知道会不会先，哦，宇宙旋风啊。好，拆我们的因果切断，然后脑溢出。
リバースカードオープン。トラップ発動。再炸一张。OK， 我刚好故意把神之射里留在最后一张哦，因为我觉得他如果跳那个2100来只发动怪兽效果，我就可以把它无效并破坏啊。好，有一点恐怖，而且我们的骑手还是有点尴尬。天岩护啊，天岩护啊，居然会叫天岩护，哎，有点奇妙哦。哦，太古的白石来了，漂亮哦。那我们就躺着就好了。诶，神之射里好像也不错。好，我们结束吧，结束结束。白石拿来丢，那我们白石拿来丢。OK。躺着的话感觉还是有点危险。我这个白龙想要留着，不想要把白龙丢掉。白石丢掉比较赚，因为可以跳白玲珑，那我们就如果他有后台就直接除外啊。好，但我觉得对手应该有点卡，加上他目前不能开技能，所以他手上的那一张速攻的融合就好像没办法开哦。然后继续用天岩护哦。好，那既然他这边要回去，我们就直接让他下去哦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来跳白龙吧。OK， 应该有机会哦，除非他手上有粒子哦，不然他应该没办法扛我们3000哦。哈哈哈，还是有机会的。好，青之眼少女，哦，好像可以哦，发动技能替代。来，青之眼少女，然后我们这边直接来叫出青眼精灵龙。好，然后再发动我们白石的效果，亚白龙直接回手，然后再特招亚白龙。哈哈，超帅，帅呆了。来，有没有直接一回上？有没有机会？哎，手上还真的有东西啊，还真的有粒子啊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要打了，因为这边如果打的话，他开技能我们就惨了，开技能会超难打，直接死去哦。所以尽量还是不要那个。哎，但是人工脑啊，好吧，那就给你人工脑。好，电子4奥义有点恐怖哦，这边会叫什么呢？可能会叫4000攻的吧，来看一下，感觉会叫4000攻的。那我们有控制器哦，哦，电子龙试试，哇，然后呢，手上那一张是融合，我知道他一开始抓在手上哦。来来来，赶快融啊，赶快融啊，我控制器哦。好，电子复合融合 OK。 好，然后呢，好，电子终结龙来了。那我们就把它转手就好了。哈哈哈哈，我们把它转手，来控制器，控制器这时候就有用了，超强哦，爽吗？笑死了，直接获胜。然后我们来打最后一场吗 ？OK， 来到我们最后一场，遇到龟平，遇到自己的弟弟哦，哇，这个真的是，哦，要认真打哦。来，青之眼贤士直接抓白石哦。那等一下我们射里就可以丢白石了。那盖控制器，盖射里，好，结束。
这边也可以不盖控制器哦，但我怕我的社里被雨炫炸，怕被雨炫卷掉。哎，结果对方直接结束，那我们这里就，这边有点小尴尬哦。太古白石，来发动闲事效果。直接丢下去，好，欠白龙，欠白龙登场 ，OK， 我们这边发动替代白龙，直接同步召唤青眼精灵龙，好要一回杀喽，要一回杀了，来发动太古白石效果。直接亚白龙再上手，出了吧，青眼亚白龙！太帅了！来，我们有机会直接一回杀，直接一回杀，太神了！那青眼白龙真的是一套，我觉得蛮流畅的牌组哦，真的是很容易可以一回杀，而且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是在传说五哦。那在传说五玩白龙，那胜率还蛮高的，所以上网绝对是没有问题哦，大概在三连胜就可以上网了。所以今天介绍的平板青眼白龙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喜欢呐、因为我个人也蛮喜欢青眼白龙，只是现在比较少在玩哦。那最近玩还真的觉得，真的还不错，蛮好玩的。那如果喜欢今天阿奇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，并且分享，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每天晚上六点不定会发布影片，各位庆分，那我们就明天见，拜拜。别告诉我今天愚人节，我的心已塌得好多些，没有你的画面，闪烁在脑里面，一直不会变。